最近这个其实也还蛮开心的，因为天气越来越冷哈，好像国内的这个大型的演唱会只能越来越往南方走。但是呢，其实我也很开心，就是接下来我要到更南方去了。我们接下来的这个，我知道有这个海外的行程已经开始安排了，第一站就要去吉隆坡，所以呢。我没有要你们跟去的意思哈，我只是我只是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其实这个整个演唱会对我来说，好像是一个迁徙的过程哈，好像候鸟一样，就是天气暖和的时候就飞过来，然后天气寒冷的时候就往南方再继续飞，甚至飞到更远的海外。那但是我觉得。更重要的就是说，我飞去的每一站、每一个地方，都有一直热爱我的、支持我的你们在那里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就是办演唱会让我很开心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哈。